穿越成小说里的恶毒男配后，我发现全家都能听到男主的心声。如果按原剧情，在男主被接回家的第一天，我会故意从楼梯摔下，诬陷他。熟知剧情的我，本想反其道而行，却控制不住身体滚下楼梯。当我爹坐在地时，看见爸妈还有妹妹的眼神里明显的失望，他们都在等着我解释，没有一个人上前来搀扶，我只能扶着腰自己站起来，尴尬道：“抱歉，早上没吃饱，有点低血糖。”听到我的话，叶启豪诧异的看我：“你难道不是该说是我推了你，还假装不知道怎么回事，让爸妈别生气吗？”父母和妹妹看我的眼神都带着审视，我只是拍去衣上灰尘，毫不客气的回击：“你耳朵不好使吗？我都说了是我低血糖了。”随后我又递给妹妹叶静贤一个安抚的眼神：“放心，妹妹，我会尽快把身体养好，绝不让你担心。”叶静贤和爸妈闻言，这才反应过来，心疼的搀起我：“小陈，你的身体却虚弱，以后1楼的主卧就给你住吧。”原剧情里，叶启豪刚回来时，家里还没收拾好房间，原主为彰显大度，主动让出2楼房间，自己住进杂物间装可怜，想引起他们的同情。没想到叶妈妈竟然让出1楼最大的房间，也是老两口读书写字的地方给我住。此时叶启豪心里已经开始吐槽了：“装模作样，叶良辰肯定会拒绝，非要住杂物间卖惨。”叶家人听到叶启豪的心声，面色尴尬，可能听见亲生儿子的心声本就是奇异的事，再次齐刷刷看我的反应，我却微笑着接受了。谢谢妈，住楼下确实方便，也能离妹妹更近些，她有事随时可以叫我。叶启豪看我不按剧本出牌，显得有些奇怪，他抓住我的胳膊逼问：“你不是想拒绝吗？为什么突然变卦？”他完全不能理解我的转变，而我也发现，只有在关键剧情点时，行为才会不受控，但言语表达始终由我自己主导。谁说过要住杂物间？有正经房间不住，我去那儿干嘛？众人也都疑惑地看向叶启豪，叶启豪承受不住压力，愤怒把我推倒：“你根本就不是叶家人，凭什么占着我的身份10几年，现在还要抢最好的房间？你们接我回来就是为了羞辱我吗？”他对着叶家人疯狂发泄他这些年受的委屈，可他被绑匪劫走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也后来才被叶家人从孤儿院收养的。叶静贤心疼地把我从地上扶起来，对叶启豪怒斥：“你简直不可理喻，动不动就推人，和那些蛮横无理的莽夫有什么区别？我看刚才就是你推的小陈哥哥。”从小在山区长大的叶启豪，听到亲妹妹骂他莽夫，顿时暴怒地将家中宝舍砸得粉碎，这场面让叶父头痛不已。够了，小陈养身体最重要，就住1楼，2楼整层都归启豪，随你装修，这样总公平了吧？叶静贤气得直喘气，叶妈妈偷偷抹泪。叶启豪听说能独占整层豪华套间，面积直接大出我好几倍，这才慢慢冷静下来，摆出一副理所当然的姿态。随后家里开始大规模装修，我的房间保持原样，而叶启豪的2楼简直就是个大工程，不仅要独立的电竞房，还要装私人影院和健身房。装修吵了半个多月，除了叶静贤，没人敢说他。房间解决了，叶启豪却还穿着破旧衣服，于是叶妈妈给他一张卡。以前我给小陈还有静贤每年的零花钱都是100万，这18年亏欠你的，卡里有2000万，你随意支配。叶启豪听到金额眼睛发亮，但得知我也享有同等待遇后立刻变脸，他故作清高的拒绝：“丢失的亲情又不是钱可以弥补的，我不要钱。”话虽如此，他的视线却始终没离开那张卡。玩手机的叶静贤看见这一幕，翻了个白眼：“装什么假清高，不要拉倒，给小陈哥哥。”叶启豪接受不了妹妹把钱都给了我，内心开始吐槽：“都给这个外人吧，等叶静贤生日宴上，他就会在药里做手脚，再假装献血博取信任。等你们把家产都给这个白眼狼，就等着流落街头吧。”听到他的心声，叶静贤递给我卡的手有些犹豫。叶老两口看我也露出戒备神色，我淡定地掏出自己的卡递给叶启豪：“你说我占了你的位置，爸妈给的你不要，那我的卡给你，要不要？”叶启豪瞪了我一眼，却迅速抽走卡。这本来就是我的。如此表态，父母神色缓和。叶静贤愧疚地拿出自己的卡：“哥，你别和他计较，以后我的卡我们一起用。”我微笑着揉揉他的头发。真不理解，原主为什么要害这个善良的妹妹？当条咸鱼安稳度日不好吗？随后，叶妈妈带我们去商场购物。按剧情，我会热心的给叶启豪挑选昂贵衣物，却在出门时往他包里藏赃物，让他丢人。触发关键剧情的我，只能眼睁睁看着自己把名表塞进他背包。我想拿到柜台结账，却动弹不得。叶启豪察觉异样，内心吐槽：“叶良辰，你看不起我在山里长大，故意藏东西诬陷我，还说我没有教养。”叶妈妈和叶静贤见我的神色异样，也起了疑心。这时，叶启豪背起包：“我都不喜欢这些东西，走吧。”他拉着我往外走，果然警报响起，叶家母女震惊地看着我们。店员拦住去路：“请留步，您的包里是否有未付款商品？”我冷汗直冒，心跳如雷。叶启豪得意地盯着我：“我怎么知道？不行，你们检查一下我们的包吧。”工作人员从他包里翻出带价签的名表，叶妈妈颤抖地指着那块表，满脸难以置信。导购员直接打断了他，语气冷淡：“抱歉，这款手表并非本店商品，我为您放回原处，能否请2位打开随身包袋，让我们检查一下？”导购员将叶启豪的包整理好递还，他双眼瞪得滚圆：“这表不是偷来的吗？怎么还给他？”等到检查我的包时，一枚钻石胸针被找了出来，原来偷窃者是我。导购员面露讶异，随即严肃地说道：“先生，您的行为已涉嫌盗窃，我们是可以报警处理的。”
我无从辩解，无比羞愧的低下头。这时，叶夫人走上前来，为替我解围。实在抱歉，这孩子近来精神状态不佳，想必是忘记结账了。我们叶家什么买不起，我家的孩子怎么会偷盗呢？叶夫人是这家店的常客，与导购们都相熟，他们也不相信叶家这么有钱的人家会偷东西。导购员也顺势给了台阶。想来是先生一时疏忽，没留神才装进包里。我这就去为您开具票据，请稍后片刻。眼看风波即将平息，叶启豪却拦住导购员不让离开，指着我高声说道：“眼看风波即将平息，叶启豪却拦住导购员不让离开，指着我高声说道：他就是故意偷东西的，本来想塞在我包里栽赃我，不知道怎么了又藏回自己包里了。你们别被蒙骗了。”导购员望向我们的长辈叶夫人，神情显得十分为难。叶敬贤也无奈地拽住他的衣袖。叶启豪，别胡闹了。叶启豪却依旧不依不饶，从包里取出那块连标签都没拆的手表。你们看看这块表，肯定是他从别处偷来的，还特意放进我的背包里。他这话一出，四周投来的目光都带着质疑。叶启豪借机紧紧扣住我的手腕。你就是存心要诬陷我，说是我偷的，对不对？此时围观的众人忍不住窃窃私语起来。真没想到，2个富家少爷居然会在商场里偷东西。眼见2个孩子的声誉都要受损，叶夫人厉声制止。住口！叶启豪，我也顺势低头认错。妈，是我不好，胸针确实是我拿的。妹妹生日快到了，我只是想给她一个惊喜。叶敬贤和叶夫人都想起来，早上我已经把自己的卡给了叶启豪，所以我确实没钱买礼物。这样一来，发生这样的事也就说得通了。叶启豪却不以为然地嗤笑一声：“叶良辰，你真是打的一手好算盘。叶良辰，你真是打的一手好算盘。胸针说是你偷偷给妹妹准备的礼物，那这块手表呢？难道不是你想栽赃给我吗？”叶夫人再也忍无可忍，当众给了大声嚷嚷的叶启豪一记耳光。闭嘴！这个手表是你哥生日，我们全家人特意为他挑选的，他平时都舍不得戴，连标签都没拆，放到你包里，想必也是想悄悄送给你。你怎么能就这么误解你哥的心意？叶启豪不敢置信地瞪着我，边冷笑边点头。好，很好，叶良辰，今天算你厉害，我们走着瞧。他把手表狠狠摔在地上，头也不回地转身离去。其实出门时我就带着那块表，果然一到触发剧情时，我的身体就不听使唤。既然偷东西是剧情的不可抗力，那这罪名还是我自己担下的。回家后了解完事情的原委，爸妈还有妹妹都没责怪我，他们还把上午叶启豪拒绝的那张卡给了我。小陈，记住以后无论如何都不能偷东西，这对名声不好。既然启豪不要，这张卡就交给你用了。我欣喜地接过卡，里面足足有2000万，我简直喜出望外。而叶启豪则是开始怀疑起剧情，为何没有按原定路线发展？他特意找到我咨询。叶良辰，上次是你自己从楼梯上摔下来，却不说是我推的。这次在商场，你明明可以栽赃我偷窃，为什么临时改变主意？我直视着他充满怒意的双眼，声音平静无波。在你要求我证明之前，能不能告诉我，你为什么总是用最大的恶意来揣测我？他嘴唇动了动，却给不出一个合理的解释。毕竟在这个世界的设定里，我注定是个要夺走叶家一切的恶毒配角，而他则靠着知道剧情发展，还有能让叶家人听见心声的天命之子，是剧情里的团宠，自然要扮演受尽宠爱的角色，来阻止我的阴谋。行，既然你口口声声说自己清白，那明天在学校就用实际行动来证明你说的吧。望着叶启豪离去的背影，我不由揉了揉发痛的太阳穴。我差点忘记，原主在学校和家里对叶启豪完全是2副面孔，在家里装的楚楚可怜，到了学校则是明目张胆的孤立和排挤他。这个烂摊子，我该怎么收拾？第2天，学校里，精英班老师刚完成对新转学生叶启豪的介绍，他的内心独白就已经在教室中回荡。等着瞧吧，待会儿我回座位时，叶良辰绝对会偷偷移开椅子，让我在全班面前出丑。同学们都对能听见叶启豪的心声感到诧异，明明他没说话，却能听见叶启豪在想什么。但他们也不由自主地将目光投向我，想看看预言是否会成真。果然，我的脚不受控制地伸了出去，在叶启豪即将落座的瞬间勾开了椅子。等一下，先别着急坐。众人见我勾走椅子，正要说，却被我的出声制止，引得一愣。我掏出纸巾仔细擦拭一面，脸上带着歉意的笑容。椅子上有灰尘，擦干净再坐吧。老师和同学们顿时松了口气，原来我只是想给叶启豪擦椅子。叶启豪，你哥哥对你真体贴。是啊，看来你在叶家很受重视呢，哥哥这么照顾你。叶启豪用怀疑的目光打量着我。你刚才明明是要让我摔跤，让我出丑的，为什么突然改变主意？我故作无辜的摇头否认。你误会了，我从来没有那个意思。在众目睽睽之下，他确实没有摔跤，也拿不出任何证据来指控我。想到这里，叶启豪只好气呼呼地坐下上课，内心又开始翻腾。我只不过是现在没有证据，
但是等着瞧，等会下课叶良辰的跟班，就会在我抽屉里塞情书，诬陷我暗恋校花柳如烟，说我痴心妄想，让柳如烟从第一天就讨厌我。教室里听到他心声的同学们都皱起了眉头，而我还在为刚才化险为夷暗自庆幸，完全没有注意到同学们投来的异样目光。课间休息响铃后，我在学校最要好的2个哥们凑了过来，其中一个悄悄对我使了个眼色。陈哥，一切都安排好了，就等你一声令下。我猛然想起原著中关于校花柳如烟的这段情节，她出身豪门，姿容绝丽，不知多少富家子弟都想过她亲人。此刻我身体不受控制，流着泪点头，嘴里却说：“住手！拜托你们快停下，别搞！”可剧情仍在推进，我那2位好友分别走向叶启豪两侧。启豪同学，第一天来都带了些什么好东西啊？依依，你抽屉里这是什么？话音未落，一封从叶启豪抽屉取出的信已被高声朗读出来。致柳如烟，初见你时，我就感觉好像在梦里见过一样。我很喜欢你，我可以和你做朋友吗 ？P.S. 叶家少爷。我将在座位上无地自容。以前叶启豪没回来，叶家少爷指的自然是我，而叶启豪回来了，如今却成了模棱两可的囚犯。同学们看我的眼神都变了，纷纷窃窃私语，显然相信了叶启豪先前的心声。没想到叶良辰竟是这种人，他凭什么这样？占了叶少爷身份10几年，现在还要欺辱正主。连校花柳如烟也蹙眉上前，夺过信笺扔进废纸篓，冷眼睨着我。叶启豪同学初来乍到，怎么可能会做这种事？我希望幕后主使好自为之。叶启豪同学初来乍到，怎么可能会做这种事？我希望幕后主使好自为之。叶启豪终于见到剧情按预期发展，委屈的伏案抽泣，赢得全班同情，众人纷纷将矛头指向我。叶良辰，你未免太过分了，他再怎么说也是叶家血脉，你算什么？就是嫉妒心也太强了。你拥有的一切本来都该是人家叶启豪的。在众人指责声中，我艰难开口解释道：“那封信确实出自我手。”见我承认，众人更是群情激愤。但我接着说道：“但是我本意是请初来乍到的弟弟替我转交柳如烟。既然事已至此，我硬着头皮从废纸篓捡起信笺，强作镇定的将信递到他面前。柳如烟，我喜欢你，你愿意和我交往吗？教室瞬间哗然，原来是叶良辰他自己喜欢柳如烟，当惯了叶少，落款习惯性写叶家少爷，差点误会了。连邻班学生也闻声而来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有人表白，快去看啊！教室里里外外被围得水泄不通，柳如烟连脖梗都泛起绯红。虽然她是校花，有很多人追求暗恋她，但还没有人这样当众示爱。围观人群纷纷起哄。答应他！叶启豪见势不对，拍案而起。都别起哄，根本不是这样，这分明是他设计陷害我的把戏。柳如烟，你千万别上当！不明就里的旁观者开始议论。这叶启豪干嘛呢？这是在刷存在感吗？柳如烟闻言也狐疑的体谅我。为了证明清白，我只好说出对柳如烟的了解。你钟爱海棠，不喜玫瑰，偏好素色，讨厌黑色，擅长烘焙，讨厌辛辣。这些柳如烟的喜好我早就耳熟能详，但对初来乍到的叶启豪来说是完全不知道的。因此所有人都相信了，我也是柳如烟的忠实仰慕者。连此刻的叶启豪都瞠目结舌，无力反驳。下一秒，教室里一片骂名声。哇，叶良辰，他简直就是如烟的真爱粉，连这些细节都清楚，绝对是真爱的铁粉。在同学们阵阵议论声中，柳如烟面颊愈发绯红，宛若蒸熟的蟹壳。她期期爱爱的开口：“很抱歉，我暂时还没有这方面的打算，我们还是做朋友吧。”很抱歉，我暂时还没有这方面的打算，我们还是做朋友吧。得到他的答复，我心头一块石头落地。接着，由于班级骚动引起了老师注意，得知事情的起因是我闹的，我作为事件导火索被请到办公室写检查。老师再三劝导我要专心学业，不要早恋，我也只能苦笑着点头。没办法，我只有出此下策才能破局。这场风波后，叶启豪回家就表示再也不愿去学校，执意要在家上课。爸妈拗不过他，只得聘请了几位家庭教师进行专门辅导。紧张的学习氛围中，高考如期来临。这些年来，我享受着叶家优质的教育资源，成绩始终名列前茅，考入名校本是轻而易举。而叶启豪虽然学习不好，但从小喜欢电竞打游戏，这次独自参加全球电竞大赛竟一举夺魁，引得各大公司都争先恐后的想签下来。叶启豪凭一技之长赢得认可，爸妈倍感欣慰，连妹妹也对他敞开心扉。这一次，我是真真切切的对他产生了羡慕。我不知道如果没有那些荒诞的剧情束缚，在这个世界里，我该如何走出属于自己的康庄大道。在我思考未来的人生规划时，柳如烟竟主动登门来访。她带着一份国外的研讨活动的资料，坐在我家客厅，叶妈妈亲自为她侦查。这位不速之客让全家人都感到意外。柳氏家族根基深厚，
财力声望远超叶家数倍，多少人都想与柳家结交，没想到这位千金小姐竟会亲自登门，还带着国外研讨活动资料。叶启豪暗自得意，我毕竟是这个世界的气宇之子，况且我又夺得列级冠军，声名远播，女主自然是冲着我来的。看她相貌家世都尚可，我倒不介意给她5万。可柳如烟接下来的话却给他浇了一盆冷水。叶良辰，这次研讨活动我需要一个搭档，我觉得你的综合素质很合适，要不要一起参加？此话一出，叶启豪顿时面沉如水。你居然是来找叶良辰的？柳如烟没理会他，而是专注地望着我，等待我的答复。叶敬贤难以置信地确认：如烟姐姐是想邀请小陈哥哥陪同吗？柳如烟友善地对他点点头。叶敬贤莫名也神色一暗，客厅里的叶老两口也神色复杂，对这个结果不知该喜该忧。我只能尴尬地笑了笑。一旁的叶启豪气急败坏地继续质问：他不过是我们叶家的养子，离了叶家他什么都不是，你为什么会邀请他？叶夫人也尴尬地扯了扯儿子的衣袖，柳家千金何等身份，而且人家来做客还对人家大呼小叫的，实在有失礼数。可柳如烟却没有生气，她淡然回应：我想邀请谁是我的权利，似乎不需要向你解释。叶启豪愤恨地捏紧拳头，内心开始翻涌。哼，有眼无珠的女人，迟早会后悔的。算算时间，叶敬贤的生日快到了，叶良辰还要暗中对他的药物动手脚，怎么可能会跟着你去国外？等着瞧吧，叶良辰包藏祸心，叶敬贤命不久矣了。这心声一出，客厅瞬间陷入沉寂。果然，下一刻我便摇头拒绝道：谢谢你的好意，但我妹妹需要我照顾，这次研讨会我不能陪你参加了。这个回答让柳如烟颇感意外，她没料到我会拒绝。叶敬贤也神色复杂。这时，叶夫人突然出声表态：小陈，你就先和如烟去国外，这次就听妈的安排，等敬贤生日过了再回来。就连叶父也劝说：这些年你照顾敬贤几乎寸步不离，正好借这个机会出去见见世面，敬贤的事暂时不必挂心。尽管他们如此劝说，我依旧是默然坐在原处，无法点头，也无法摇头。叶敬贤嘴唇微动，似乎想说什么，终究还是低下头，沉默不语，眼中闪烁着难以捉摸的光芒。在场众人各怀心事。尽管如此，叶敬贤生日眼前，叶家的私人医生依旧按照惯例从我身体里抽出600条生血，作为叶敬贤突发贫血时的应急储备。随后我就被强行送往机场，和柳如烟会合。飞机上我只觉头晕目眩，这次被叶家送去国外，错过叶敬贤的生日宴，应该算是成功避开了关键剧情，那么调换药物的事也就不会发生，我的身体和行动也该重归自己掌控。我庆幸终于暂时摆脱剧情束缚，获得短暂的自由，可心中总萦绕着隐隐的不安。身旁的柳如烟忽然开口：你知道我为什么会选择你做我的搭档，陪我去国外参加研讨会吗？看着他清澈纯净的眼眸，我半开玩笑的回答：总不会是你也喜欢我，觉得我长得帅吧？他轻笑摇摇头，却也没有否认我的调侃。这次出国我没带保镖和助理，我们做个约定如何？几个小时后，我们安全抵达研讨会地点。原以为这些活动会很耗费精力，没想到竟是陪着柳如烟四处游览。出乎意料的是，叶敬贤竟然找来了。此时的我和柳如烟正在一家餐厅吃饭，她神色间透着几分拘谨。哥哥，抱歉，我是不是打扰到你们了？在我尚未反应过来时，柳如烟已经起身相迎。你是小陈同学的妹妹吧？来，坐这边。她正要招呼服务生加座，却被叶敬贤婉言谢绝。叶敬贤灼灼地注视着我，我不想独自面对生日宴，没有哥哥在场，我心里害怕。我不禁蹙眉，这个诡异的世界究竟怎么回事？本以为已经逃离关键剧情，没想到叶敬贤竟然追到这里来要我回去。我很想问他，难道不担心叶景豪新生里提到的那件事吗？可触及主线剧情，我的牙关就像上了锁，声带也发不出任何声音，最后只能勉强地问一句：为什么？叶敬贤垂眸，将原委娓娓道来。原来叶家这次为他举办生日宴，不仅是为了庆生，更是要为他物色联姻对象。联姻这个对象既要揭露他的隐疾，又要容忍他体弱无法生育的状况，因此叶家很可能从实力稍逊的家族中挑选。叶敬贤轻咬下唇，说出了埋藏心底的决定。如果是那样，我宁愿永远跟着哥哥。我知道哥你不会嫌弃我，更不会害我的，对吗？身旁的柳如烟听到这妹妹惊世骇俗的言论，面露讶异，我也震惊到不知如何回应。书中还暗藏这样的线索，难怪原主要千方百计摆脱叶家。我很想拒绝，可关键人物出现，我竟不由自主的点头应允。柳如烟眼睁睁的看着我被叶敬贤带走，眼中满是难以置信。敬贤生日当天，叶家人看到我的出现，既惊讶又失望。你怎么回来了？不是让你留在国外，等生日宴结束再说吗？叶夫人也警惕的把叶敬贤从我身边拉开。敬贤，先别靠近你哥，要的事不必担心，我们都让私人医生重新准备好了。谁知叶敬贤却甩开了叶夫人的手，取出往日以前我为他准备的医药包。爸妈，我要向你们证明，哥哥才是这个世界上最疼爱我的人，他绝不会害我。说完，他便把药片塞入口中咽下。叶老两口想阻止，却已经来不及了。一旁的叶启豪兴致勃勃的旁观，内心又开始嘀咕：叶敬贤这个蠢货终于要死了，现在你们总该明白，谁才是叶家真正的亲生血脉了。然而叶敬贤服药后安然无恙。他们急忙请私人医生检验那包药，却发现药的确是被调换了，不过只是换成了普通的维生素片。我也暗自松了口气，幸好早有准备，
但是叶启豪拒绝接受这个结果，他抓住私人医生的衣领就给了一拳。你胡说，叶良辰分明居心叵测，他换的肯定是毒药。叶老两口也颤声向我询问。小陈，你既然无意伤害妹妹，那为什么要调换她的药？难道只是为了和启豪对抗吗？我无奈摇头，根本无法透露出任何主线剧情的信息，只得提出请求。我希望能离开叶家。谁知听到这话的叶敬贤突然发出凄厉的尖叫。不准，我不同意，我不许你走。随后他情绪失控，因供氧不足昏厥过去，场面顿时混乱。这场生日宴最终草草收场。我没料到仅仅提出离开叶家，竟会引起叶敬贤如此剧烈的反应。事后叶老两口和叶敬贤商讨了许久，他们单独找到我，手中还拿着一份文件。小陈，你是个好孩子，动不动就说要离开家怎么能行？我们不同意。是啊，况且咱们叶家培养你多年，以后集团和各地那些公司的事都需要你协助打理，你怎么能离开呢？我陷入沉默。原来反派的人生远比想象中复杂。虽然离开孤儿院后过着锦衣玉食的生活，却也付出了失去自由的代价。叶父展开那份文件，竟然是一份婚前协议。敬贤都和我们谈过了，既然你确实没有伤害敬贤的念头，那我们也愿意相信你。只要你承诺照顾敬贤余生，我们保证将集团20%的股权转到你名下。叶夫人也紧紧握住我的手。只要你安心留在叶家，为集团尽心尽力，照顾好敬贤的往后岁月，我们永远都是最亲密的家人。可在我心中，叶敬贤始终是我从小看着长大的妹妹。强大的剧情力量让我无法反驳和拒绝，只能暂时虚与委蛇，再寻对策。叶老两口走后，我打算趁夜深人静时逃离叶家，却发现整栋别墅早已被保镖严密看守，我的手机也被没收，与外界断绝联系。我只能焦灼地在房中徘徊。没想到叶启豪竟然一反常态地主动来找上门。叶良辰，我看得出来你已经不是从前那个叶良辰了，但你要记住，我才是这个世界的主角，你不过是我成功路上的垫脚石。叶启豪的到访在意料之中，我深知自己是这个世界的反派，与他本来就是对立方。但是现在眼下这般处境，他或许是我唯一能借助的力量。叶良辰，你非要装模作样当好人，死皮赖脸的留在叶家，结果呢，只能永远做叶敬贤的移动血库。只要他在，你就别想获得自由。我冷笑一声，怎么？难不成你是来帮我的？叶启豪露出诡异的笑容，他从口袋里抽出一个药盒。你应该回归原定剧情，只要叶敬贤消失，叶家人才会真正畏惧你，将你彻底赶出叶家。到时候我会接应你逃到国外，去过你想要的生活。我震惊地看着他，没想到他竟对亲妹妹如此狠毒。但转念一想，既然无论如何都摆脱不了剧情控制，难道真要按原定路线害人吗？叶家人为防节外生枝，悄无声息地筹备好了我和叶敬贤的婚宴。婚礼当天，叶敬贤正在化妆间满心欢喜地梳妆，身着洁白婚纱的他容光焕发。我无数次想将手中的已经被换的药盒扔进垃圾桶。在原剧情中，叶敬贤早已香消玉殒，这段婚姻本不该存在。我不断测试着脱离主线剧情的可能性，这关乎到换药这个关键节点，但身体依然不受控制的将有毒的药递到他面前。或许只有先顺应剧情，才能找到突破口。作为敬贤亲生哥哥和婚礼伴郎的叶启豪，难得为妹妹理了理头纱。恭喜你得偿所愿，好好享受这场婚礼吧，这会是你此生最难忘的回忆。他的话语充满讥讽，但叶敬贤不以为意，只是浅浅一笑，便挽住我的手臂。哥哥，婚礼仪式快开始了，我们走吧。走到宴厅门前，叶家父母也已就位，随行医生轻声提醒：小姐，请先服药，避免仪式中出现意外。叶敬贤听话地拿出药盒，正要服用时，我紧张地咽了咽口水，身体僵硬，无法动弹。这时，一个声音突然响起：等等，要被调包了，不能吃。是柳如烟。叶家小女儿这次的婚宴极为低调，只邀请了少数亲友。她是怎么得知消息找来的？可听她说要有问题，老两口脸色一变，立即看向我。叶启豪却反常地为我辩解：怎么能听个外人瞎说？叶良辰早已证明不会伤害敬贤了，他想毒害叶敬贤，上次就该动手了。叶老两口和叶敬贤将信将疑，直到柳如烟上手夺过药盒，交由私人医生检查，确认其中药片确实足以致命。叶敬贤顿时泪眼婆娑地望向我：哥哥，你真的想要我死吗？为什么？我背过身去，不再去看叶家人。爸妈，对不起，我不能与妹妹成婚，你们该相信叶启豪的话，我终究只是叶家的养子，继续留在叶家只会带来不幸。叶启豪目瞪口呆，这完全违背了我们的原定计划。他正困惑柳如烟为何突然出现阻止，忽然恍然大悟：他妈的，你偷了我的手机！那晚，我从叶启豪手里接过他的药盒时，就趁机拿走了他的手机。我同意跟你交易。收到回复后，我删除记录，将手机丢进楼下的花瓶中。柳如烟的出现，彻底打破了叶敬贤服毒身亡的主线剧情。我终于重获行动自由，而叶启豪正在气急败坏地向叶家人解释：我已经和柳如烟约定，
担任他5年的私人助理，他会支付相应报酬，就当偿还这些年叶家养育我的抚养费了。叶老两口神色复杂，叶敬贤泪痕未干。我轻叹一声，对不起，我就是个自私的人，婚姻和人生，我只想自己做主。正当我要随着柳如烟离开时，叶敬贤突然冲上前，紧紧抱住我。我不准你走，我不信你要害我。如果你真要我的命，为什么还要找这个女人出来阻止呢？我冷漠推开他，他却还是拉着我的胳膊不死心。他们柳家虽然是高门大户，内里却是更深的浑水，他只是想利用你。在这个世界，我本来就无依无靠，到哪里都难免被利用。但值得庆幸的是，自己还有被利用的价值。无论获得自由的机会多么渺茫，我都要奋力争取。没想到叶老两口也拦住了我的去路。你以为叶家是你说来就来、说走就走的地方吗？这时，柳如烟迈步上前，护在我身前。他现在是我的人，我记得叶家不少资源和项目都要仰仗我们柳家，你们不会因为这件事就断送未来几10年的财路吧？闻言，叶老两口脸色变幻，权衡利弊后，最终还是让开了路。哼，叶良辰，别忘了你终究受了叶家10几年养育之恩，就算5年后你和叶家的关系也不会就此了断。我沉默不语，最后看了一眼叶启豪和叶敬贤，终于跟着柳如烟离开。5年过去，我陪着柳如烟在海外完成硕博学业，自己也利用这段时间创办公司，初步积累了实力。我回国时，他来机场送我。还记得当年在飞机上，我问为什么选你而不是叶启豪做我的搭档吗？我嘴角微扬，早就说过了，肯定是我长得太帅，让你着迷了。他眼唇轻笑，这次却给出了解释。因为你是第一个敢于打破常规，向我坦诚表白的人。当时我那么多追求者，其实都不过是看上了我背后的柳家。柳家这潭水深不可测，但这5年证明我的选择没错。谢谢你。说到这里，我背后30厘米长的刀疤又开始隐隐作痒。回忆起柳家这些年来围绕继承权的明争暗斗，那些豪门子弟为争夺利益，表面光鲜亮丽，背地里却使尽阴谋诡计。这些权谋之术，并不是叶启豪那样只会打游戏，动不动就情绪失控的宅男能应付。保重。我和他道别后，独自坐上了飞机。柳家一直为我暗中关注着叶家5年来的动向。出乎意料的是，我离开后，叶家人的生活并未发生巨变。叶启豪依然在电竞圈混得风生水起，收获大批粉丝，也不再执着于当叶家的团宠。叶敬贤以为我选择离开，是因为欣赏柳如烟这样有事业型女性，于是也奋发图强，协助父母打理家族产业。随着事业越做越大，他的身体状况反而好转，曾经的恋爱脑也渐渐治愈，而我则背起行囊，开始游历祖国的大好河山。